我们首先来关注一下香港撞船事故的最新进展。截至目前，香港撞船事故造成的死亡人数已经上升到了25人，被送往医院救治的当中有9人处于危重状态，目前救援工作仍然在继续。 香港一艘载有124人的渡轮10月1号晚上8点30分左右，在港岛西南面南丫岛榕树湾对开海面被一艘拖船拦腰撞沉。据了解，当时船上载有121名公司员工以及家属，另外有3名船员。该船原本计划送港灯员工去中环观赏烟花汇演，但是船只离开南丫岛大约5分钟就被拖船拦腰撞倒。 香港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梁振英随后赶往海怡半岛码头视察救援情况，慰问伤者。他表示，特区政府总部已经启动了紧急事故协调中心，并进行海陆空大范围搜救行动，尽一切力量搜救坠海人士。中央人民政府驻香港联络办公室副主任李刚对媒体表示，中联办十分关心撞船事故，已经联系广东省方面，请求在第一时间派出打捞船赶赴事故现场。